这个上，南无常住十方佛。南无常住十方佛。南无常住十方法。南无常住十方法。南无常住十方僧。南无常住十方僧。南无清净法身譬如遮那佛。南无清净法身譬如遮那佛。南无圆满报身如舍那佛。南无圆满报身如舍那佛。南无千百亿化身释迦牟尼佛。南无千百亿化身释迦牟尼佛。三皈依，皈依佛，皈依佛，皈依法，皈依法，皈依僧，皈依僧，皈依佛，皈依佛，两足尊，两足尊，皈依法，皈依法，于一尊，一尊，皈依僧，皈依僧，庄庄尊，种种尊，皈依佛境，皈依佛境，皈依法境，皈依法境，皈依僧境，皈依僧境，皈依佛，皈依佛，皈依法，皈依法，皈依僧，皈依僧，皈依佛，皈依佛，两足尊，两足尊，皈依法，皈依法，于一尊，一尊，皈依僧，皈依僧，庄庄尊，种种尊，皈依佛境，皈依佛境，皈依法境，皈依法境，皈依僧境，皈依僧境，皈依佛，皈依佛，皈依法，皈依法，皈依僧，皈依僧，皈依佛，皈依佛，两足尊，两足尊，皈依法，皈依法，于一尊，一尊，皈依僧，皈依僧，庄庄尊，种种尊，皈依佛境，皈依佛境，皈依法境，皈依法境，皈依僧境，皈依僧境。其他成就作。南无南无萨瓦萨瓦耶呀耶呀西当西当娑哈南无萨瓦耶呀耶呀西当西当娑哈娑哈南无南无萨瓦耶呀耶呀西当西当娑哈。娑哈。好，从这慢慢进入，开始实际的运转。这个记，这个我看一下啊。吉祥无上，问名义，仔细对照的虚谈啊。佛舌尘内转移间，起伏生然无欲转。软密出现举当知，应变无名不可糜烂，故得生命见口业，幻因婉转皆三千。这个每个语言大概都有不同，除了得到数外变的人呢，他有这个通各种语言，不是个人生语言、天上的语言、万天的语言都一样。所以，因为时代、地区不同，都会有显现出变化，是吧？像这个佛舌唇啊，这音啊，佛唇到还不注意很大的变化，比较容易理解。这个舌头里面三个音就很多不一样，有的把卷舌 L A 的音放在这个中间，那是对的。但是把 R A 放在舌的中间，你要怎么弹舌？所以说没有办法弹。像这样，你有一些诗呢，它都是很前卫的。但是你如果去弹，如果发音，如果实际的操作，你就觉得理论上来讲是做不到，这表示了那个都是有问题的。所以现在慢慢的进入讨论这些差别下来。
那么回答梵颂跟西坛发音之差别。如果西坛跟梵文一样，那就不比较西坛。既然叫西坛，所以一定跟梵文不一样。那梵文最古老的是吠陀，这是西元前4、5千年可能有大概跟中国的历史分破开天差不多，是吧？那时候就有，但是呢，也是因为时间的改变，所以慢慢就很多太繁琐、很多太细的都被改过，所以有的专家呢，那就把它改了，所以古代的吠陀跟西元西元前200年，那时候是一个关卡，就是最有名的爬尼尼仙人他做了这个爬尼尼释大，就是解释吠陀的声明。当然他是瑞种这个时代以前的这个所有人的理论，然后把它归类，把它简化，所以他写出来的这一本所谓经呢，就很前卫了。现在都研究它为主，是吧？那是西元前200年了，在西元500、600年又是一个朝代，就是离车子过期，这个范围传到这个尼泊尔啦、西藏啦，也传到中国，所以越少来的范围是比较越古老当然越好，因为你时代在改变呢，难免都会那个，所以在500-600年呢，近代的西坛就慢慢成型了，再到1200年，那更是变了。所以现在我们所看的梵文天成体、新成体，大概都是西元1200年左右。那时候已经是在宋以后，所以我们要了解它西坛跟这个梵文，他们刻诵有什么不一样？所以为了要理解它，才能懂得这到底两个有什么不一样，是吧？那我先提2个比较重点，你要谈到细部的讨论的话，一项一项来，一个我们知道西坛它不是只有讲究声音，当然声音是骗虚空没有错，但是还要思维它的那个字的意义，不离开之观，这是最基本的。但是吠陀这个范围呢，他们就比较偏向于这个字跟字之间、字跟词之间的连结变化，而且他把它写成这个所谓爬尼尼释大，就现在所做的这个经，其实说把它发音、转音的方法都写在里面，那这个内行人才看得懂。所以很多世界上的书现在都在研究上，以它这个为主。那今天我才知道说，前面那14句，爬尼尼的前面第1节的
书记就是希望苏国省他的做法，在德国岐山世界上找来的资料但是里面这蕴藏的这个字是什么意思？你要用在花艺上怎么用？所以古代他们是一个传一个，不给人家知道，秘传。但是英国人占领印度以后，要强迫上一定要写出来，一定要背出来，还要写出来，光背不行，是吧？所以那时候才慢慢的这个会头爬离这个苏普拉，才慢慢的公开于世。所以现在有几个人在注解上这个所以让我们了解说字跟之间的连结怎么转移怎么变异。其实懂了这些，对你的做研究有帮助。那这一部分，这是你要说文法嘛，也是文法，是吧？那如果是光以前书送，它不留文字，那以前我们也讲过，师尊也讲了，在密教里面讲，只要有文字，就有死亡。所以生命是不灭的，那文字是会变化的，文字是会被改变的，那所以这个道理就一直流传下来。那密教里面我们已经懂了，它每一个字都有意思还有一个内含音的时候，它是代表什么意思？大方面的什么代表什么意思？但是在会头，放在书上，他们应该讲这些，从来就没有出现一个什么叫内含音，什么叫大方面，这些。那细谈还有细谈18章产生字，也就这个放，它就没有这一个。那产生字有产生字的道理。不是随便那个字，把它抓一抓，凑在一起，就是一个字，是吧？所以这些呢，都有不同的意义在。当然，发音的部位，你说要除声音嘛，发音的部位，刚刚我稍微讲的也是有一些不一样。如果假设我们看到的资料它是正确的话，起码跟传到日本去的。这些古德所记载下来的发音部位都不一样，会有一些不一样所以第二点才是他自己会头范文也在变化，时代改变，原来的会头，它的音法则、规则也会一直在变化。这是全掺杂一种东西之间，它尽量要把它做一个规则化的当然规则化流传比较容易但是可能失去它原有的精神，所以这样呢，造成他现在在读这个咒语的，等一下我举例子，你就拿到讲义。我们有人在写这个梵咒不是梵咒了，就是梵文的读诵，它是怎么读的，对吧？今天是先把这两个探讨一下重点在这里。好，下来。那我们现在讲这个西坛也是源自于梵基础上它的文字。但是念法、读诵法不一样所以古来婆罗门他们的梵语的读诵呢，我们在这律藏里面找到一段很重要的文献，就是这一段就是在世尊在的时候，2500多年前
这些婆罗门他们的所接触到的会头经典的读法，都还是很道地的啦，也就是说很规则。对，世尊也没有反对他，只是这个是方便一个语言，世尊什么语言都会的，那所以他也是没有反对啊。那你看他这里讲有婆罗门兄弟两个人读这个迦安达，它是一个语言，这是会头原来的语言，不是现在的这个写成会头是维达的诗于后来呢，在正法出家，就是世尊的僧团里面去出家了。闻诸比丘诵经不正，即可言诸大的久出家，而不知男女语、一语多语，现在、过去、未来语，长短音、轻重音，乃作如数读诵佛经小堂。那你要了解，在这个古代世尊在的时候，4个种族都可以出家的。你像下3、4个阶层，他们不讲法文，只有婆罗门跟刹帝利才讲法文，所以当然他们会念会读。那如果看到这些下面的2个阶层，他们读的不像样，那当然会极限。这就是眼根不清净，是吧？这就是没有阿字观，所以刚刚讲的不究竟就是这样。但是你会读了，你还是眼见不净难怪了，他刚出家嘛，给他修久一点，如果他没有改变他的观念，他也不会成就。所以从这段话里面，我们懂得，对吧？在古代2500多年前，梵文就有男女声音了，不是说这个阴性或者是男性、阳性的分别。那简单那个你加一个跟长音或乙，如果是长音的都是女性，这是用female。是吧？如果用男声音的话，有阳性，就可能还细分到像我们西台所讲的，每一句里面的第1、2字是女声音，3、4个字是男声音，而这一组为止在这个西台里面，梵文现在如果没有跟西坛结合的话，用国外的这些专家、语言专家，可能分类就不一样。当然这个单数的、双数、多数，这个都是一个规则的。那 tense 这个数数，过去、现在、未来，这个当然不一样。我在古代的会头，它分得更细。有10几种不同的数数，后来尽量分到最后变3个了，过去、现在、未来了，长短音，是吧？轻重音，你说这样的读经不好听，所以这2位比丘呢，听到又很害臊这2个比丘就跑到佛那边去了，据以白佛报告。佛陀，人家这么记写，那我要怎么办？佛言：天随国音读诵。如果你记住在哪一国，是吧？那一国的语言，你就用那一国的音去读了。如果你
就住在摩羯陀国，那可能就是用现在的所谓巴黎了，那是地方语言。如果你是法文呢，那法文大概都差不多了。所以这个它是天就是同允许的，这个台湾话跟闽南话一样啊，意思都是允许的，但不得为师佛意义呢？我所讲的经典的义理不能违背，因可以借用他们的语言。你在哪一个国家就借用哪个语言，就像我们讲中文，你就用中文念啊，意思不能改变，意思是一样的，因为你是翻译过来的嘛。不兼以佛语做外事语，不能将佛所说的艺术，然后用外道那书里面的艺术去取代，这样不行。所以我们也在三皈依的时候也是这样啊。如果你信仰外道的典籍，那你就失去三皈依戒。就这样，在我们在这个戒律上讲，交换托人者啊，要比二座还要高一层。下来，我现在讲师尊呢，他并没有否定说哪一种语言好不好。因为都是他划线方便，对吧？你看我们这几部经所讲的啊，念经啊，我说修持四吠陀，能得梵天，唯不究竟啊，是从开始的啊，在念经里面简一他讲了，一类诸外道，随以细调伏，因为佛如来他不是只有度某一类人，所有众生他都要度。哪怕是外道，也是要让他调伏，是吧？所以种种众智法，广论是吠陀，系是诸如来典力所持受啊。因为如来这个变化，这个我们说这个等流身呢，六大众生他都会化，是吧？所以等于是全部。都是如来典力所持受，现国王扎贝呢，及诸佛法令啊，山林修道次，悉皆佛释放。在王朝里面，甚至于在山林修行之间，这些所碰到的某些人，可能都是佛陀化啊，因为他随时都会化，而且不会给人家知道。